哎，就是我需要跟你聊一聊哈，因为我觉得打字太费劲了好，啊。然后是这样的，就是我给你解答房车的问题，算是我帮助你。那我也在线请你帮我一个忙，你觉得行不行？什么？您说。是这样的，就是你看我的视频，你也会经常能看到，就是我会把我和车友沟通的过程拍成视频。我为啥拍这个？就是因为不见得每个人都有机会给我打电话，但是很多人看我视频，他们也能把自己的一些关于房车的这个疑惑给解除了，也对大家能有个帮助。所以我是想在不暴露你电话的情况下，因为你的声音肯定会出来嘛，我想把这个发到这个就是作为今日头条的视频发到网上去，因为这个必须得征得你的同意。那可以。那行，那我就那咱们就开始聊啊，因为你刚才说到了，就是你用的那个你看中的那个50房车，我觉得它是这样的，就是首先你买房车，你第一步其实你要确定的是你需要的是自行还是拖挂。很多人天然认为我不喜欢自行，或者认为不喜欢拖挂，但是因为他对房车不了解，这个可能他的认知是不对的。所以我想先判断你是自行合适还是拖挂合适。我想了解一下，就是你怎么玩法。我希望是买一辆自行式房车。那你因为我是觉得拖挂对驾驶的技术要求比较高。我如果买的这辆房车是满足2代人的用房车的需求。因为我父母的年龄应该算是年轻老人这个范围。就是他们如果开自行房车的话，我觉得会相对比较方便。比如说像我这个年龄，我出去玩的话，那我可能是跟一波女伴出去玩。那我可能也是开自行式房车比较方便，因为女性的这个驾驶操作技术啊，还有这个把控能力上来说，那不如男性，所以我想买一辆自行式房车。首先，因为你们是涉及到2代人用，我觉得自行式对你更合适。但是我要纠正一点，就是拖挂没有那么难开。虽然拖挂没有那么难开，但是我还是觉得，因为既然2代人用嘛，年龄大了一点的人可能相对来讲用自行比较合适。那就是第二个问题，就是你的预算，因为真的是多少钱办多少事儿。我是考虑30万左右吧。30万左右的话，依维柯底盘肯定就不行了。30万左右的话，就是你刚才说的那个50底盘。50底盘、大通底盘，我觉得可能都可以。大通如果要是 V90的话，可能也有点悬。可能有点悬。那这种的情况下，其实就你刚才说的那个50的那一款，其实我觉得相对可以。但是现在呢，你还是建议你要多去几次车展，因为现在50的底盘，咱实话实说啊，如果不是做成房车，它没有那么贵的，它挺便宜的。那你最重要的就是要考虑它的上装。但是这里边有一个担心，就是你30多万买到的车，它的驾驶感受和你买的30多万的轿车可完全不一样，这个你要有心理准备。这个我做好思想准备了。因为它肯定它的这个房车它要有利润嘛，所以它肯定是基于比较便宜的底盘，然后的这个上装部分赚取这个差价，这个我也是考虑到的。对。然后你平时就是周末玩，那你父母什么时候玩呢？我父母是都可以玩。都可以玩。那也就是说这个车主要他们用的多。那如果说他们想出去玩的时候就他们开，他们如果说不想开这个房车出去玩的时候，我周末有这个需求，我就开着周末去玩。你之前开过房车吗？没有。之前没开过房车。那你之前就是露营的时候，比如说帐篷什么的住过吗？住过。是比较喜欢露营的那种，就是反正挺喜欢户外的，挺喜欢折腾的。喜欢出去旅游，但是以户外这种露营的形式出去旅游的不多，就1-2次。我建议啊，我实话实说，我建议你别买这个房车。原因是啥呢？就这个视频可能会有点得罪人，但是我肯定还是要说真话。我真的不太认为30万以下的这个房车能够给你提供一个很好的露营体验。这个可能我有个人的偏见啊，因为我开始入手玩的就是依维柯底盘的房车。我是觉得，如果说像这种，比如说平时周末玩一玩啊，然后父母也不见得说常年在外边玩啊，那这种你可以缓2年再买，因为中国房车它这个整体的这个升级换代非常快。你像我才关注4年，我就感觉每半年都有一个大的变化啊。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就是
你最好在这个1年的时间内，就是有意识的想买房车的1年时间内，第一是做知识的积累，第二你最好能租房车，知道吧？你去租一下，租一下房车。你比如说，租个依维柯底盘的或者大通底盘的，找个这个周末的时间去体验一下，看看你是不是喜欢这种房车。如果说你租的房车你都觉得 OK 能接受，那你自己有房车就会玩得很爽。因为租的房车毕竟车况啊各个方面相对来讲不是自己的，它可能还差一点对，你有了我比较担心这个租车的车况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自己买车可能相对来说放心一点。你可以去租车的车况，第一来说你可以去挑，第二呢你可以有个心理预期，就像咱们在驾校学车的时候，那车都很破特别难开，但是咱都知道我自己将来买车了之后就不会那么难开，是吧？对对对。所以你要有一个这个预期，因为你这个钱，我跟你说姐妹儿，你这个钱属于特别尴尬的阶段。你往上蹭一蹭，品质就能提得好一点。然后在这个阶段呢，就又相对比较尴尬。我估计50听到我这个，可能要把我给弄死。因为我父母亲的年龄也将近70了，我觉得还是要买一个这个住起来舒服的房车。对，就是相对空间比较宽敞的。对，其实依维柯底盘的 T 型房车或者大通 V90的做的这个 T 型房车，其实最适合他们的。但是你的预算，我觉得应该差了10万块钱差不多。要40万可能会更好一些。对，40万左右可能会更好一些，因为毕竟它的动力在那儿嘛，然后驾驶的感受也是不一样的，因为房车的驾驶感受其实还是挺重要的。因为我父母亲他也有买房车的想法，但是再过2-3年，他们如果70出头了，我就担心他如果出去旅游的这种安全啊这些问题，我觉得还是要趁他们稍微现在年轻一点，还能够玩得动的时候。你这样，咱俩做个约定，因为我觉得你也挺孝顺的，这个孝顺的人心灵是相通的，我也很孝顺。你先这样，你先在你附近找一个，看看有没有车友或者能租房车的，你带着你父母去体验一下。如果体验他觉得 OK 的情况下，咱们可以仔细的找一个依维柯底盘的2手房车，比如说1-2年以内的，这个确实市场上会有，但一般人遇不到用心给你找，应该能找到。这样的话，比如说2年以内的这个依维柯房车，那你这个预算相对我觉得就可以了。好的，谢谢。行，那我这个视频我真发到网上去了啊。可以，没问题的。行，我这个镜头拍不到你的手机号。好的。行。好，拜拜，常联系。好。拜拜。谢谢老万。拜拜。关注老万，一起分享房车知识。